有缘人又见面了。每个人都具有多面性，每颗心可能是热的，也可能是冷的。如果你对人性一无所知，免不了是要吃亏和失望的。分享100条人性潜规则，这个内容很重要，可以迅速提升你的思维，改变你的认知。一定要耐心认真地看完。老规矩，听前先点赞的人，你会越来越有钱。1、多次包容你的人都是你的贵人。2、和任何人相处，永远保留20%的神秘感，哪怕你们是夫妻。3、语言犀利，简单的人一般智慧高。4、人前蹦跶最厉害的人，往往没有什么大本事。人前废话不多，眼神犀利的人，往往是个狠角色。5、越是厉害的人，往往越谦虚。6、越是没有本事的人，越容易傲慢。7、去人家里串门，无论多熟悉，最好不要空着手。到了人家里再熟悉，也不要乱翻，千万不要太随便了。8、说话越幽默的人，智慧越高。9、给别人带早餐或是带其他小东西，别人给你转账，你一定要收下，你不收下，你的心里也要记得当回事。10、越是无能的人，越不懂得感恩。11、越是成功的人，越懂得感恩。12、真正有本事的人，一般都不太合群。13、朋友聚会，一群人当中，你要观察谁被冷落了，你应该过去跟他打个招呼。14、关系再好也要注意说话，要注意潜台词，听懂潜台词的人才是高手。15、与对方交流，千万别打断人家，一定听对方讲完你再说。16、遇见任何事要习惯地换位思考。17、不要轻易评价别人，不要轻易地开口借钱。18、你可以瞧不起任何人，但千万别说出来。19、平时越嚣张的人，动真格的时候就越怂。20、外表看起来强大的人，内心越脆弱。21、我写在脸上的人容易得罪人。22、喜欢打包票的人，一般容易掉链子。23、看透不要说透，千万要记着长点记性。24、对领导、对老板、对父母，说点违心的话，但是一定是他们喜欢听的。25、事情莫做好，就是莫做好，别找理由，你理由找得越多越讨人厌。26、千万不要去考验你的爱人对你是否忠诚，别干傻事。27、人前特别爱表现的人，内心是想获得认可。28、承诺千万不要顶满格，留下一点。29、别乱插话，最讨人厌了。30、见谁都微笑的人心极深。31、跟不太熟悉的人，尽量打字，别留语音。32、总是喜欢索取的人，一般自私自利。33、别过度热情，看见什么事，看见什么人都去帮，看清楚点，人家愿意让你帮吗？34、总是喜欢给予的人，大多有爱心。35、只要不是原则的事，可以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。36、不要跟女朋友的闺蜜走得太近。37、爱人面前别聊前任。38、朋友之间尽量不要做生意。39、下属与老板一定要保持一定的距离。40、常帮助人的人可以深交。41、越是胖的人，一般性格越好。42、能承受、能享受孤独的人，大都经历过大磨难。43、发自拍的人，一般都是有点想法。44、穿戴干净利索，与你穿戴邋遢给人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。45、
任何成功的经验只能借鉴，不可复制。46多接触比你层次高的人，远离添麻烦的人，远离心里灰暗的人。47长得帅或漂亮的人，一般对象不漂亮或不帅。48你和什么样的人在一起时间久了，你慢慢也会变成他的样子。49赚钱和开心的事情少和别人分享，可除非是你的父母和爱人。50外表特别斯文的男人一般心谨慎。51在家里脾气大的人在社会上都没有脾气，这或许是因为家庭给予了他们足够的包容，让负面情绪肆意宣泄。而在社会中，面对规则与他人的审视，他们不得不压抑脾气，长此以往，内外差异巨大。其实并非真正解决情绪问题，而是急需找到平衡情绪的出口。52适合自己的才是对的。生活犹如纷繁迷宫，无数选择摆在眼前，切莫盲目跟风。时尚潮流虽耀眼，若与自身风格相悖，穿上也难显风采。他人成功路径虽诱人，若不契合自身条件，依循也未必能抵达彼岸。唯有找到适配自己的，才能奏响生活的和谐乐章。53自己的实力和能力别全展现出来，要留下最核心的 20%。 这并非藏拙，而是一种智慧。完全暴露，易遭他人洞悉，陷入被动。保留关键部分，能在关键时刻出奇制胜，更能在竞争中保有底气，让对手难以捉摸。在复杂多变的环境中，始终掌握主动权。54对上下班时间非常计较的人，永远发不了财，会穷一辈子。这类人往往只盯着眼前的工时，而忽视更广阔的发展机遇。他们将精力消耗在琐碎的时间算计上，无心提升自我，拓展人脉。眼界局限，难有突破，自然难以在财富积累的道路上迈出大步。55嘲笑别人的人，最怕别人比他混得好，最怕别人比他优秀。这类人往往内心自卑，只能通过贬低他人获取短暂优越感。一旦被嘲者逆袭，他们的心理防线便会崩塌，因为他们深知曾被自己轻视之人的成功，是对自身狭隘与浅薄最有力的打脸。56一个人的朋友圈不能代表这个人的样子，只能代表他想成为的样子。朋友圈宛如精心打造的橱窗，展示的多是生活高光、理想状态。人们倾向于分享美好，隐藏疲惫。所以，别仅凭朋友圈给人下定义。真实的他，需在日常相处中于柴米油盐间探寻。57不要随便接受别人的礼物，你要明白，任何一个礼物都有它的目的，或许是有所求，或许意在拉拢。一旦轻易收下，可能不知不觉陷入复杂关系，背负人情债。保持清醒，审慎对待，才能避免因小失大。守护自身的独立与自由，做出更明智的抉择。58善于巴结讨好的人，大多人品一般，他们将精力置于攀附权贵，而非提升自我。在利益驱使下，这类人极易见风使舵，为达目的不择手段。与他们相处，或许能得一时便利，但一旦局势变动，他们往往率先背叛，让人看清其虚伪自私的本质。59如果朋友圈有人给你留言了，一定要回复，哪怕只是一个表情。这不仅是基本礼貌，更是对他人关注的尊重。简单回复能维系彼此情谊，让对方感受到被重视。忽视留言，
会在无形间拉远距离，使原本亲密的关系逐渐变得生疏冷漠。60人的直觉很准，如果你感觉两个人的关系出了问题，那一定有问题。潜意识往往捕捉到了相处中微妙变化，也许是交流时语气的冷淡，或是行为上的刻意疏远。正是这种直觉，主动沟通，别等小间隙演变成难以跨越的鸿沟，才能及时修复并稳固关系。61. 小孩吵架才会说我再也不和你做朋友了。成年人的绝交不用说出来，默默不联系，慢慢远离就可以了。62. 喜欢欺软怕硬的人大多是小人，没有真本事。这类人专挑弱者下手，面对强者却卑躬屈膝。真正有能力者不屑于恃强凌弱，而是凭借实力赢得尊重。欺软怕硬之徒不过世界欺负弱者，来掩盖自身的怯懦与无能，注定难成大器。63. 说话啰嗦的人一般都是抓不住核心，他们往往在细枝末节上耗费大量精力，话语如杂乱丝线，缠绕不清。也许是思维不够清晰，也许是缺乏提炼重点的能力，导致表达冗长繁杂。如此一来，既浪费自己的时间，也让听者云里雾里，难以高效沟通。64. 人品差的人更遭大多数人喜欢。然而，这种喜欢如泡沫般脆弱，一旦其真实面目暴露，众人便会看清本质，唾弃远离。他们最终也会因低劣人品自食恶果。65. 喜欢贪小便宜的人基本干不了大事，他们的目光总聚焦于眼前微末利益，为了些许蝇头小利便满心欢喜，锱铢必较。这不仅限制了格局，还可能因小失大，错过关键机遇。长此以往，注定难以在广阔天地施展拳脚，成就一番宏伟事业。66. 请求别人帮忙，如果对方没有马上答应，大多数是拒绝，就不要强求了。他人的犹豫或许源于自身不便，能力不逮，强求只会徒增对方困扰，还可能破坏彼此关系。明智之举是理解并另寻他法，这样既保留尊严，也能维护情谊，日后相处或许还能有新的合作契机。67. 叫了2次都不出来的人，下次就别叫了。一次拒绝或许情有可原，可能是时间不巧或事物缠身，但2次推脱足以表明对方对此邀约兴致缺缺。再继续邀请，不仅自讨没趣，还可能让对方厌烦。把时间和精力留给珍惜你的人，才更有意义。68. 如果你很富有，不要炫耀；如果你很穷，也不要四处哭穷。哭诉无法改变现状，反而暴露脆弱，让人轻视。无论贫富，保持低调与奋进，默默提升自我，才是生活的智慧之道。69. 这个世界不公平很正常，你因为不公平而愤怒，那是因为你不是利益的获得者。当处于劣势，愤怒是本能反应，但一味愤怒无济于事。不妨化愤怒为动力，提升自身实力，去争取更多资源与机会。以积极姿态应对不公，才能逐步改变处境，实现自我价值。其实，不要跟别人争对错，每个人的生活状态不一样，立场不一样，这个世界没有绝对的对错。与其执着于说服对方，陷入无谓争执，不如尊重差异，保持开放心态。如此，既能避免关系僵化，还能从不同视角丰富认知，让彼此在和谐氛围中交流，
收获更多启发。71. 人品好的人却不招大多数人喜欢，这或许是因他们坚守原则，不随波逐流，在迎合世俗上有所欠缺。他们不善虚与委蛇，真诚直白有时被误读为不懂变通，但时间会沉淀真相，真正懂他们的人会珍视这份纯粹，在漫长岁月里与之结下深厚情谊。72. 永远不要让别人免费帮你。人与人的关系好像是一个银行，你取出来一点，也要存进去一点。一味索取而不付出，关系账户迟早会亏空。当他人施以援手，适时回馈，或物质感谢，或真诚关怀，如此往来，关系才能如潺潺溪流，长久且稳固地流淌下去。73. 多读书，多睡觉，少吃零食，少动怒，少争吵，多些微笑。读书能拓宽视野，滋养心灵。充足睡眠，恢复元气，焕发生机。克制零食，保持健康体态。少动怒争吵，减少人际纷扰。常带微笑，如阳光破云，温暖自己也照亮他人，让生活满意、积极与美好。74. 别人给你看照片的时候，要管好自己的手，千万不要左右滑动。这简单动作看似无益，实则可能侵犯他人隐私。照片承载着个人记忆与秘密，未经允许滑动，或许会翻出他人不愿示人的画面。尊重他人边界是基本素养，也能避免因无心之失引发的尴尬与矛盾。75. 看起来聪明的人一般都是小聪明，这类人常凭借机灵劲儿在小事上占尽先机，看似风光，然而他们过于关注眼前利益，计较一时得失，忽视长远规划与深度积累。真正的大智慧是目光长远，沉稳内敛，懂得取舍与厚积薄发，而非仅靠耍些小聪明博一时之快。76. 看起来特别温和的人，内心成熟，他们深知情绪如刃，伤人易伤己，故而以温和为盾，化解纷争戾气。面对世事喧嚣，能保持内心平静，不骄不躁。温和并非软弱，而是内心强大的外显。在波澜不惊中洞察事情，以包容姿态待人接物，于无声处彰显成熟魅力。77. 朋友之间关系淡了，并不是因为联系少了，而是物质和精神层次不一样了。当一方在事业上不断攀升，思维也随之拓展，另一方却原地踏步，双方交流时，话题难再契合，共鸣愈发稀少。即便偶有联系，也觉貌合神离，关系便在无形中悄然疏远。78. 外表大大咧咧的，一般格局高，他们不拘泥于琐碎细节，不被小事绊住脚步，看待事物目光长远，能从整体权衡利弊，不会因一时得失而患得患失。这种豁达并非粗心，而是深知生活的主次，以包容和洒脱之心，拥抱更广阔的天地，成就不凡人生。79. 单独说你的人，都是真正对你好的人，他们不顾及可能引发的不悦，只为让你知晓自身不足，不在众人前指责，是维护你的尊严。私下坦诚相告，是真心盼你进步。这份真诚且纯粹的心意，在满是恭维的世界里，尤为珍贵，值得我们珍视与感恩。80. 说话直来直去的人，一般情商不高，
他们往往未虑及言语场合与分寸，心里想到什么便脱口而出，虽无恶意，却易伤人。因缺乏对他人感受的敏锐察觉，不懂得委婉表达，即便出发点是好的，也常因直白言语引发矛盾，给自己和他人的相处带来困扰。81. 说话总是先夸你的人一般比较虚伪，这类人习惯用溢美之词作为社交开场白，并非基于真实感受，而是为了快速拉近关系或达成某种目的。他们的夸赞往往浮于表面，缺乏真诚。当你深入接触，便会发现，这份热情背后藏着功利，而非真心欣赏。82. 饭桌上特别会敬酒的人大多虚伪，他们穿梭于人群间，敬酒之词如蜜般甜腻，每句话都精准迎合他人喜好。可这看似热络的举动，多是为营造自己长袖善舞的形象，或谋求实际利益。这份过度的热情与熟人，少了真诚，多了算计，让人难以感受到真心。83. 越是穷的圈子，越是相互财。资源匮乏下，人们往往被生存焦虑裹挟，将精力用于内耗。看到他人稍有起色，不是想着携手共进，而是心生嫉妒，以诋毁、排挤等手段拉人下马。殊不知，这种短视行为只会让圈子愈发贫瘠，大家深陷恶性循环，难以走出困境。84. 越是富的圈子，越是相互捧。在财富积累过程中，他们深知合作与共赢的力量，彼此欣赏，相互支持，通过资源共享、优势互补，创造更多价值。这种积极氛围让圈子内的人不断成长，财富雪球越滚越大，也使整个圈子在良性循环中不断发展壮大。85. 骗过你的人，他还会继续骗你。一次欺骗是道德底线的失守，若未付出沉重代价，便极易形成惯性。一旦尝到甜头，为了私利，他们会故技重施，即便被识破，也可能编造新谎言，继续蒙蔽。所以，对欺骗者别轻易心软，要学会果断远离。86. 经常请客吃饭的人大多重感情，他们将聚餐当作联络情谊的契机，借一方餐桌，让亲朋好友围坐，共享美食，畅聊生活。这份主动与慷慨，并非出于炫耀或虚荣，而是珍视身边人，渴望在推杯换盏、欢声笑语中，加深彼此羁绊，让情谊在烟火气里升温。87. 同情心特别重的人，一般头脑简单而且善良，他们见不得他人受苦，听闻不幸便揪心，不假思索地伸出援手。这份单纯未染世故，不权衡利弊得失，纯粹出于内心的悲悯。在复杂世界里，他们以简单纯粹的善良温暖他人，虽有时易被利用，却也如光照亮人性美好。88. 说话有言外之意的人，一般能力强，做事干练低调，他们善于精准把控信息传递，不冗长赘述，用隐晦言语点到即止，既节省沟通成本，又展现出思维深度。这种表达方式需有敏锐洞察力与高超语言技巧，行事亦如此，默默发力，以高效实干达成目标，不张扬炫耀。89. 在外面吃饭，喜欢坐角落的人大多是高段位，角落位置相对隐蔽，让他们既能避开过多目光关注，又能观察全局。
这种选择体现出他们对环境的掌控欲与敏锐感知。在社交中，他们不显山露水，却对局势了如指掌，一言一行皆经深思熟虑，尽显沉稳睿智。酒时偶遇的饭局，无论别人怎么邀请都不要去，对方没有第一时间邀请你，说明这场饭局和你根本没有多大关系。贸然加入，可能只是尴尬的局外人，无法融入核心交流。与其置身不是境地，不如坚守自我节奏，专注自己生活，避免无端消耗精力与时间。91，任何关系都经不起考验，只要你给的利益足够大。所以千万不要试图考验所谓的关系。人性在巨大利益诱惑前常难坚守，考验虽能看清真相，却易让关系破裂，带来难以修复的伤害。珍惜相处点滴，以真诚与信任维系关系，远比考验更明智。92，了解一个人，不要看他怎么说，要看他怎么做。言辞易修饰，承诺可脱口而出，行动却难以伪装。真正的品行与态度，皆在日常细微之举中彰显。看他面对困境时的抉择，对待他人的方式，践行承诺的力度，方能透过表象看清一个人的真实模样。93，一件事情没有做成之前，千万不要轻易告诉别人。在未成功时宣扬，可能会招来无端质疑，打击自身信心，还可能泄露创意，被他人捷足先登。低调行事，默默耕耘，将精力专注于实现目标。待大功告成，结果自会惊艳众人，赢得由衷赞叹。94，话少的人一般都有过人之处，他们习惯将精力倾注于思考，而非流于言辞。内心沉稳，对事物见解深刻，不轻易被外界干扰。行动往往多于言语，凭借扎实的能力与默默耕耘，在各自领域崭露头角，以低调姿态彰显实力，用成绩证明自身价值。95，永远不要高估你和任何人的关系。生活变幻莫测，人心亦会随境而迁。或许曾以为情谊坚如磐石，可在利益、时间等考验下，也可能不堪一击。保持适度清醒，不依赖，不盲目笃信，以独立姿态前行，真实每份远，也能坦然面对关系的转变。96，犹豫吃不吃的时候不吃，犹豫买不买的时候不买，犹豫做不做的时候去做。饮食上克制，能避免健康隐患。购物时冷静，可防止冲动消费。而面对机遇与挑战，勇敢迈出步伐，才有突破可能。抉择间智慧尽显，合理取舍，方能掌控生活节奏，收获更好人生。97，做事的人遇到做人的人必败，做人的人遇到做局的人必败，做局的人遇到破局的人必败。98，尽量善良一点，每个人都在与人生苦战。99，不要在晚上做任何决定，也不要在情绪不稳的时候做任何决定，否则5%你会后悔。100，世界上最可怕的不是鬼，而是丑陋的人性。看似牢不可破的关系，在利益面前脆弱的不堪一击。最后再多送一条内容。101，看完视频的你会遇上贵人，开悟开智，圆满一生。有缘人，感谢你听到这里。如果你感受到了收获，请订阅这个频道，我会持续为你分享和传递智慧。如果你有所感悟，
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与大家一起交流你的心得。期待我们下次缘分的遇见。